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礼拜带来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菲律宾5月9号举行总统大选，虽然正式结果目前还没有出炉，但初步数据显示，绰号邦邦的小马可仕应该会以过半的得票率成为下一届菲律宾总统。那这也是30多年来第一次有候选人以超过50%的得票率当选总统。I'm also guided by the fact that 31 million of our kababayans have voted for unity. 但小马可仕的父亲老马可仕是恶名昭彰的独裁统治者。他在1965到1986长达21年的总统任内，让贪腐成为政府的常态，同时也强力打压反对派，还为了持续执政而颁布了戒严令。那尽管最终被反政府革命推翻，但也留下深深的历史伤痕。那为什么事隔短短30多年，如今菲律宾人又要把票投给他的儿子呢？这一集呢，我们专访了剑桥大学国际关系与政治硕士，也是《现代菲律宾政治的起源》这本书的作者江怀哲，了解菲律宾大选背后的社会脉络，还有台湾人为什么应该对菲律宾的民主进程感同身受。这个此情此景呢，也是让我们想到说，其实才不过36年前，他的爸爸老马可仕在1986年人民力量革命当中呢被推翻，就流亡到夏威夷去，后来才回国。那个时候其实象征菲律宾民主化进程往前一大步，还激励蛮多亚洲其他地方的国家。但是呢，为什么才不过36年后，小马可仕今天就能够获得大家的支持，然后选上总统？我觉得有3个面向。第一个就是说，其实马可仕家族的回归本来是可能会比现在还更早的。我们看1992年的这个总统大选，也就是民主化之后的第一个总统大选，其实那个时候前一年，马可仕家族已经获允许从夏威夷他们流亡的夏威夷返回菲律宾了。然后当时伊美代，也就是老马可仕的夫人，她有参选，另外一个马可仕亲信他们有参选，他们加起来的选票有28%。这比后来当选的这个23%的这个 Ramos 后来当选总统那位还要多，所以代表说，要不是分裂投票，可能亲马可仕势力他们回归总统大位的时间会比我们想象中的更早。第二点来讲的话，就是说马可仕家族不论是在他们的根据地，或者说在许多民众的想象中，还是很多人有正面这个印象的。很多人认为那个时期的菲律宾是黄金时期，是强国家、强经济，而这个印象并没有因为民主化消失。那很多年轻人因为他们二手的去接收当时威权的记忆，所以很多也是对小马可仕有比较正面的一个感受。我们台湾人，我们就可以套用我们自己的想象嘛，就像你现在问普罗台湾社会当中，很多人去看以前的戒严时期，有些人觉得那时候是人权侵害时期，但我们也都一定每个人都有认识一个长辈会跟你说，当时有什么社会比较安定啊，然后经济发展快速啊，物价比较低等等。最后一点，第3点就是说，考量过去几年这次杜特地跟小马可仕关系很良好，然后甚至这次小马可仕他搭档莎拉，也就是杜特地的女儿来一起竞选。所以这次让他成功去接引了杜特地的这个高人气和他的支持者拥护，那其实对于协助他小马可仕问鼎大位是有很大的帮助的。从杜特地到小马可仕，感觉菲律宾选民比较相信的是一个强人政治，一个个人的形象。对，因为其实每个地方的候选人都有他本地的脉络啊。有些媒体就会标榜说，这次选举小马可仕当选是菲律宾选择经济 over 民主。但其实外国人去看待台湾的选举，其实也是很像，他们就觉得我们是单一议题在投票，就是统独议题投票嘛。他们也会觉得说，我们其实也不太在乎其他议题。那然而从我们本地人角度，我们可以理解，就是说为什么我们的选举的框架是这样的。那在菲律宾本地的脉络，就是过去30年，就是民主化之后，经济是有成长。老实说，你从 GDP 成长来看是有成长的。然而这个贫富差距，菲律宾跟其他国家比起来，它吉尼系数的这个呈现是数一数二严重的，贫富差距是很大。基础建设其实有去过菲律宾的朋友就会看到，就是说不是没有，而是你感受得到，就是说这是几十年之前的一个产物，已经相当比较破败，亟待去重整。
而当他们去看其他的邻国，比如像是说印尼啊、泰国啊、越南等等的时候，那种失落感就是非常强烈的。所以这种比较之下的一个急迫感，然后同时对于过去30年这种我们大家就一直在谈自由民主之下，然后实际的感受的这种不均衡的感觉，让他们确实会愿意对这种爆破式的方案给予更大的期待。那这就是说，杜特地执政期间有毒品战争啊，有各式各样的争议措施，为什么大家还是愿意支持他？为什么还是愿意给他机会？其实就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脉络，就是你觉得说以前的这些总统，他们都讲说要渐进式改革，然后有各式各样的一种比较温和的手腕，那结果最后的成效并不是我可能原本预期的。所以在这之下，有一个总统，他仿佛他会讲说，我要用紧急命令来推动来解决马尼拉的塞车问题。一般民众对于政治政策的产生没有那么细致的理解的时候，他就会觉得这样是好的，这样是可以支持，这是我想要的。也就是说，这个民主其实还没有很深化，对吗？我觉得对我们台湾人来讲，我们就是需要就是去理解菲律宾，它过去20-30年，甚至更长远来讲，过去几十年，它民主发展其实是非常艰难的。你同时要民主，同时要经济发展，那同时他们因为跟美国以前的殖民关系又要保持独立，其实我们台湾人应该要蛮能够感同身受才对，就是这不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但菲律宾遇到一个挑战是我们台湾没有遇过，就是军队的角色。在民主化之后，菲律宾军方其实发动了非常多次政变，部分的一些军方人员发动了政变，虽然说都失败了，但这对于当地的政治局势的稳定，以至于就是说对于吸引外籍投资的这种因素来讲，这都是负面的。而我们台湾就是说，在民主转型过程当中，军队它保持一个相对中立的一个角色，至少他们没有发动军变、政变等等的状况，所以对于台湾的民主转型来讲是一个助力。然后我们看就是说菲律宾它就比较没那么幸运的，所以我觉得当然我们台湾人来看菲律宾的话，其实有些东西就是会更凸显出我们台湾人的也有一些运气好的一些部分啦，还有当然就是人的努力也是很重要的。我们刚刚已经提到了小马可仕这对父子档，他们现在是多年后成为都是总统。那还有杜特地父女成为总统跟副总统。我们看到家族政治好像一直是菲律宾的一个政坛的一个很大的特色。那为什么家族政治在菲律宾会这么样的？我用猖獗可能有点太负面了，就是这么样的普遍。因为这些家族他们的历史其实非常源远流长了，就是说他们从以前这个殖民时期，西班牙殖民时期、美国殖民时期的时候，他们在地方就已经同时掌握了这种产业和经济的影响力，他们可能就是有自营他们的企业，然后掌握很多在地的商业活动，同时政治影响力他们也有，比如说美国殖民者来之后开放了一些地方性甚至中央的选举，让他们这些家族成员后来就是比如说有些人可能一个家族成员当选省长，一个当选市长，一个当议员等等，这样形成一个非常绵密的一个权力网络。那至于说菲律宾民众的观感是怎样呢？总体而言，对很多菲律宾人来讲，他们是认为说这些家族是阻碍社会经济发展的一个绊脚石。那其实对很多在那些地方民众来讲，他们也会认为就是说这些家族人的这些政治家族，他们是给予他们恩惠，给予他们就业机会的一个来源。他这个关系不是只是就是花钱买票而已，他可能就是比如说你家附近需要一个公车站，帮你建好，你家附近的路坏了，很快的去帮你处理，所以他确实是提供这些服务。然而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可能确实就是有一些比较有问题的自立的一些措施，比如说来讲，像我们台中严家大家都听过，当时台中捷运增设捷运站的这个争议嘛。那在菲律宾的脉络之下的话，其实中国过去几年因为援助关系，想协助菲律宾建设铁路、建设公路的时候，也发生就是说在地的议员就是去讲说，我们这边也要多一个站啊，然后导致工程延宕的一个状况出现的。对菲律宾国家利益来说，如果我们跳脱候选人本身的考量的话，对菲律宾国家利益来说，中国到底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因为我们看到在这几年，其实他们有合作，但是也有蛮多冲突的地方。
您觉得中国在菲律宾国家利益来说是什么样的角色？但还有就是一般人民他想到中国的时候，他会怎么样想？那候选人的提出的外交政策或对中政策，会是他们投票的时候重要的考量吗？基本上来讲，对菲律宾国家利益而言，中国它一方面是就是菲律宾非常主要的一个境外投资来源国和贸易伙伴。当然，在菲律宾的状况之下，日本也是这样子一个角色。但因为新闻媒体的环境等等，所以他们会对中国对菲律宾的这个经济影响力来讲，他们是非常重视，而且非常的明显的知道的。但是同时之间，中国也是菲律宾南海主权的一个争端国家啦，所以两国的关系是很复杂的。虽然说这些外交政策和中菲关系都很重要，但在一般的菲律宾大选来讲，这都不是主轴，在这次也不是例外。那候选人其实也没有花太多时间来谈这一块。不过我们看到民调当中显示的话，其实菲律宾民众对于中国他的观感，就是刚刚有提到嘛，一般民众他其实是有戒心，也是反弹的。菲律宾历经300年西班牙殖民，历经50年美国殖民，结束之后还是跟美国保持非常非常紧密的关系，他们也是有共同防御条约。那可是这些东西到了杜特地任内有蛮大的转变，他跟中国建立了这个全面战略合作关系。我们是不是看到菲律宾想要虽然传统上极度亲美，但是想要从崛起的中国这边也拿到好处，它变成一个三角关系，然后想要两面讨好，寻求最大的利益，但是并不容易做到。从马可仕公开发言来讲的话，他认为就是说跟南海仲裁权拿去跟中国伸张并没有意义，他会选择双边谈判。原因是他认为说把美国卷入的话，他认为是中国会带来更大的一个敌意。那同时间，他对于美国愿意帮助多少，他保持怀疑。所以他不希望菲律宾卷入这样子的战略竞争，这是他不乐见的。那所以我们假如要去比较小马可仕跟他前任总统的话，可能会不一定会有就是过去6年这么多色彩缤纷的反美言论。跟美国关系确实可能和缓一些。假如杜特地他是在亲中援美这一端，那过去的总统在前一任的这个艾奎诺总统他是比较亲美这一端的话，小马可仕大概是在中间一点点。但他一样，他会希望跟中国更多的接触，来交换经贸利益的一个态势。那其中一个主要议题，每次菲律宾选举都会讨论，就是说探勘南海天然气资源这一题。就是说，因为根据菲律宾宪法来讲的话，所有的这个菲律宾本国的这一些天然资源，全部都是属于菲律宾的，你不能够就是去让与其他国家。那至于说你要去做共同开发的话，这个菲律宾的企业也必须要是主体，或者说这个股权他们必须要占超过60%。所以像这种各式各样的规定，其实过去来讲，对于菲律宾跟其他国家，包含中国在内的话，在进行这些共同经济合作的时候，其实是一个阻碍。那很多这些想跟中国发展更友好关系的一些总统，包含不只是说现在小马可仕，过去2001年到2010年担任总统的这个艾若瑀，他们都想要做过这个跟中国一起合作探勘南海的天然气资源。然而就是说这些现实的法律条文呢，它就会阻隔，而且菲律宾国内还是对于就是说让渡国家的这些主权拥有的这些天然气资源是抱持比较大的反感。所以接下来小马可仕他就认说，他就会面临这多方的平衡，中国的关系、美国的关系、民众对中国的反感，对于他们既有天然资源以及对主权的这一个看顾。所以大家就是真的要继续看下去，他怎么去维持这个巧妙的一个平衡。不只是在美中之间巧妙平衡，菲律宾的转型正义问题也会是小马可仕任期内值得观察的重点。为了清算马可仕家族的贪腐和犯罪滥权问题，1986年菲律宾成立总统府廉政委员会，简称 PCGG， 负责独立调查相关罪行，还有提出起诉的建议。那根据 PCGG 的估计，从1986年老马可仕倒台以来，政府已经从马可仕家族手中追回了33亿美元的不当所得。但马可仕家族光是侵占的账面财产恐怕就高达100亿美元。而老马可仕的夫人伊美代以及小马可仕自己，虽然都曾经面临逃漏税、财产来源不明等诉讼，然后也还有一些其他官司在进行中，但至今还没
没有定罪，家族没有任何人因此坐牢。小马可仕更在选前扬言，如果当选，一定会扩大 PCGG 的职权，不能只追杀马可仕一家，也要调查其他可能贪腐的政治人物。那这样一来，会不会转移焦点，让马可仕家族的转型正义问题还没有解决就提前结束呢？势必会持续在菲律宾引起关注。国家风吹，我们下回见。上一集的汉威跟你说，有观众说想请问 CPTPP 有什么后续吗？台湾是在去年9月申请加入 CPTPP 嘛，那当时中华经济研究院台湾世贸组织中心的资深副执行长李纯有说，提出申请之后呢，要经过成立工作小组、提出承诺清单以及展开正式谈判等等的程序，那估计最快也要1年多啦。那到目前为止，台湾已经透过公投开放了美猪，也解除日本食品进口的禁令，算是有打开大门的诚意。但是呢，像成立工作小组这一步，必须要在 CPTPP 执委会的会期里面通过，而执委会呢，它1年只开1-2次会，今年都还没有开过，所以呢，要加紧脚步，赶在今年执委会期间成立工作小组才会快。那另外还有一个潜在的障碍，就是 CPTPP 新成员加入必须要获得现有成员的一致同意。那这一部分呢，是政治因素比较大。那相较于台湾，其实像经济制度更不符合 CPTPP 要求的中国，还有比台湾更慢，最近才表达有意愿加入的韩国，其实都已经获得一些成员的背书。那台湾这方面呢，也得更加努力才行。总之呢，如果对今天的影片有什么样的想法，希望得到我们的回应的话，欢迎在留言区用汉威跟你说这个 hashtag，我们就会挑一则来回复。那最后呢，我们要感谢所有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每一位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如果你觉得今天影片还可以，记得呢帮我们按赞影片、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这就所有通知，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喽。